当做他野台表演，他等下坐在前面，超帅。反正是帕海贝尔的卡农，这个其实我就不用再介绍，大家太熟悉了。然后他弹的是 D 大调的，对，那也是大家最常听到的调，就是这个曲子原本写作的调。然后，对，我们就换一下调。